他想骗我们全部出动，然后炸掉我们公安队伍，重占领江。老马，你就是太简单、太单纯，你被他给骗了，你知道吗？哎，啥子？马主任啊，马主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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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主
紧急警报！紧急警报！油库有泄漏的危险，请所有人员全部撤离厂区。请所有人员全部撤离厂区。紧急警报！紧急警报！油库有泄漏的危险，请所有人员全部撤离厂区。请所有人员全部撤离厂区。出事了！快走！快走！快走！快撤！走路去！走路去！ 陈局长，你们看能不能这样？咱们先不要让大部队出发，我先带一个小分队去侦查。如果铁手在，你们再派人来；如果他不在，即使我被埋伏，咱们的损失也不大。魏小三，你不能去！我凭什么不能去？我是为了保护我们军管会，阻止你山外所有人，我凭什么不能去？哎，反了你了！我说不行就不行！马鞍山。 这里早就已经没有你说话的地方了，你给我闭嘴吧！阿珍，阿珍，娘，你这是怎么了？没事，娘，您来了。娘，阿莲，阿山，淑芬醒了。淑芬醒了？对，醒了。她告诉我的第一件事就是桥洞，我们的阿栋。 就是火山，还有小三儿。小三儿就是和铁手一起抓淑芬的凶手，小三儿早已经是叛徒了。大娘，你说什么呢？你可别瞎说呀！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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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娘，嫂子说的是真的呀。 阿栋真的就是火山？对，没错，当时保护淑芬给淑芬接生的，就是阿栋，我们的阿栋就是火山呐！还愣着干什么？把他给我抓起来！是，就凭郭淑芬一句话，我就成了叛徒，谁也不许动你，淑芬的话就是证据，把他给我逮起来！郭小三，把你的枪交出来，跟我回去调查。 佳佳，乔主任，好，都别过来，小三儿，别过来，都别过来，你把枪放下，马鞍山。 你别来烦我，好不容易过着好日子，你一文不散的缠着我，你自己让过苦日子，你还拉着我呀？你认真！武小三，这里不是你撒野的地方。乔亮，我为你遮风挡雨，现在这样对我，你的那些事情，你信不信我？ 小三儿，小三儿。
为什么要开枪？为什么要开枪？老马，志海，既然桥洞就是火山，那游客的情报一定是真的。我们耽误的时间太久了，不能再这么下去了。如果再这么下去的话，一将成就完了。志海，到。公安局全部出动，由你统一指挥，最短时间赶往油库，协助火山抓捕铁手。是。还愣着干什么？快呀！是。到。走。娘，我去救阿栋了。阿良，你为什么不让小三把话说完？娘，现在救阿栋比什么都重要，不是吗？阿良，我不管你变成了什么人，你弟弟忍辱负重这么多年。你要把他给我救回来，你一定要把他给我救回来。娘，你放心吧，就是我死了，我也不会让阿栋死的，放心吧。娘，我去了。娘，告诉淑芬，我想太太放粮，让她好好等着我，多喝点鸡汤，你也多保重。我走了。知道了，你们一切小心，俺们娘几个等着你们。过去看看，如果活着就带着。是。
哥，你没事吧？阿东，我是你哥呀。哥，我没事。 里面只有铁手一个人，但是空间很小，引爆器是手动的，大部队进去很不方便。我看，还是由我带一支几个人的小分队进去，这样就行了。乔栋，你的任务已经完成了，还是我带队进去？不，没有真正解决这个危机，我的任务永远没有完成。不行，你一个人带队进去太危险了。铁手的脾气我最了解，还是让我进去。乔栋，陈局长，不要再争论了。你知道吗？炸弹当量很大。 如果这里炸响的话，这间油库整个就会完蛋。而最可怕的是，如果这里爆炸，临江城12个其他爆炸点的炸弹也会引爆，到时候整个临江就……志海，这个油库没必要带这么多人，快带领大部队迅速离开，回军管会替我发布临江紧急状况。 都来了，我知道你们一定会来。天之亡国，非战之罪，但你们什么也得不到。这座城，我会一起带走。当然了，败军之将，能与诸君共赴黄泉。 也不枉此生。他就在那边，他看得见我们，我们看不见他。咱们上路吧。 Thank you.
阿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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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
小时候，你也是这么帮我穿衣服、扣扣子，可那个时候你得弯着腰，因为我才这么高。可现在你帮我扣扣了，你得踮着脚了。 因为我长高了吧？娘，我得走了。 他们都等着我呢，娘，我得走了，他们都等着我呢。 阿山。
阿山。别让我娘看见。我能理解你的心情，乔梁也确实有立功的表现，可他所做的一切，可他应该算是自首，应该宽大处理啊。顾小三家里的那些资料先被我们搜出来了，然后乔梁投案自首，所以原则上讲他只能算作投案。还有党中央这段时间正在加大力度严厉打击领导干部的贪污腐败案件，乔梁一案贪污数额巨大，影响面广，群众反应强烈呀，所以他的案子只能从重处理，没有宽大的可能。蒲部长，乔梁确实有罪，不过同样有罪的还有我。还有你？对，还有我。如果没有我的糊涂和纵容，乔梁是不可能走到今天这个地步。我想组织检举我自己，我对乔梁太放任了，为兄弟之间的情感没坚持党性原则，侵害了人民利益，他的堕落我有领导责任。事到如今，我真后悔没能阻止他掉进深渊。副部长，我请求组织和人民对我们安山也给予严厉处理，因为我们安山愧对党的信任，愧对漓江人民。老马，你说的这些问题我们会进一步调查的，如果情况属实
组织上会有个明确意见的。不过这些和乔梁案件都没有关系，他的死刑判决不会改变。乔梁，上级已核准对你贪污腐败、滥用职权、参与组织谋杀的罪行处以死刑的判决。上级同时还批准了你要求与亲人和战友见面的请求。谢谢组织的宽怀。人之将死，其言也善。我想和我的亲人，还有和我生死与共的战友兄弟们说上几句掏心窝子的话。把我作为一个反面的典型吧，这样对党的工作也许有用。在接受调查、等待审判的这些天里，我心里一直不停地在想，不停地在问，这是我吗？这是那个叫乔梁的共产党员吗？这是那个叫乔梁的共产党的干部吗？既然是，那为什么会走到今天这一步呢？没错，你们原来认识的那个乔梁，各方面的条件都不错，甚至在你们的眼里我很优秀。我很早就参加了革命，后来去了莫斯科，接受正规的军事和政治教育。十年艰苦战斗，最后我带着部队打回了临江。你们知道吗？临江解放的那一天，我兴奋得整个晚上都没有睡着觉。经历过枪林弹雨的人，大多都会有一个想法，有一个梦想，不是能够活着回到自己的家乡。没想到我真的回来了，活着回来了。所以从那一天起，我就发誓，我一定要为生我养我的这片土地当牛做马，
一定要做一个无愧于临江老百姓的好干部。可没想到，曾经在那个战火硝烟年代里不畏生死的战将，却被和平时期的糖衣炮弹给击中了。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为什么会这样呢？是私欲膨胀，恶念捆绑了我自己。我怪马鞍山，坚持原则是固执己见，对我自己却是放纵贪图享受。要不是迷恋钱权交易，我何至于走到今天这一步啊。还有叶亚楠，我愧对他，是他常提醒我不要因为金钱走上不归路，可我以冤报德，投入了柳燕的怀抱。当然我还毫无原则地迁就叶天成，他的贪婪狡诈使我迫于人情，不得不听之任之，无可奈何。还有王先进、顾小三、李伯驹这些社会的蛀虫，他们就是魔鬼，如果没有他们，我何至于走到今天这一步呢？难道真的要全部怪他们吗？俗话说苍蝇不叮无缝的鸡蛋呢，要是我乔梁此身没有缝可钻，又何至于让这些苍蝇一天到晚的围着我转呢？我渴望成功啊，可如果把这种成功建立在满足个人的虚荣和个人利益之上，那党的原则就会丢失啊，成功就会变质。对权威的渴求和对金钱物质的掠夺的欲望，就好比是每个人心中藏着的魔鬼啊，如果你不锁住他，这个心魔就会趁机跑出来伤人，让人自我救赎的挣扎变得徒劳。我以前最喜欢看镜子中的自己，穿着军装的自己，欣赏镜子中那个英武的军人。
可是，在监狱的这些天，我都不敢看自己一眼。常言说，相由心生。现在这个贪婪、凶狠、绝望的男人，这个为自己的物欲、权欲毁掉的男人，他的相貌会变成什么样啊？ 我不敢看，我没有勇气去看。阿山，好兄弟，你还记得吗？你穿上军装的那一天，我对你说，要把缝机扣给扣上。 哎，把缝机扣系上。缝机就是作风硬朗、纪律严明的意思。你扣上了，就是要时刻提醒自己，要严格的约束自己。有道理，正规军就得严格要求自己。作为军人，之所以要把缝机扣给扣上，那就是要时刻提醒和约束自己，扣住自己的心魔。 你做到了，至少到今天为止，你做到了。可我没有，我没有管住我自己。阿山，我的好兄弟，我就是你的前车之鉴了。 这是学的教训呐！无论何时何地，一定要记住自己是谁，记住这手中的权力是谁给的。天底下最大的是老百姓，天上有神明，地下有百姓。可我肆意妄为，忘记了当初立志为人民服务的诺言，玷污了共产党人的称号，上对不起党的重托，下对不起百姓的信任，悔恨呐！ 我相信你能做到，阿山，你知道我现在最想干什么吗？我现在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回到战场上，浴血奋战，跟敌人拼个死去活来，哪怕就是死了。 我也比现在要简单的多，快乐的多。可是不行啊，晚了，一切都无可挽回了，来不及了。 《兄弟风雨录》，一走就是60多年，往事如烟，但依然清晰，人格阴阳却始终相伴。
面对我们曾经浴血奋战打下的临江城，除了眼前这江边芦苇风景如故，我已很难辨认出当年的临江模样。我们为之豁出命打下的江山，旧貌换了新颜，就此我们这一辈子倍感荣耀。遗憾的是，我的许多兄弟们没有看到今天。每每想到我基于心中的这份苦涩，难以言表，恍如隔世的枪响，余音犹在，兄弟的告诫如警钟长鸣。如果我的兄弟阿良用血和生命铺就的前车之鉴能警醒之后每个掌管权力的为官者，那么当年我们无论是为了打江山还是守江山所付出的一切都是值得的。漫漫路上的纯真情怀，染成了满天飘落的尘埃。是谁在无尽的徘徊？迷失再也回不来，怀念京城的英雄风采，激情伴随信念的年代，回忆泯灭在茫茫沧海，灵魂留下来。终成永在。